菜园里面有块土地空出来，今天呢移栽的黄心乌塔菜，马上开春了，长不多大，给它种密一点，到时候吃菜苔。妈妈，你在烧什么菜？乌塔菜呀，开春了，总得要吃菜苔。妈妈，你生病了吗？啊，有点咳。那你有没有去医院拿药呀？医院打击得很，我要搞点小土方法吃，压力好。妈妈，什么小方法呀？冰糖长萝卜水呀。好的。妈妈，你这不是有萝卜吗？啊，长大了，你帮我拔一下嘛，我手有点脏。啊，那个是看哪个大点？哎，这个大，你拔这个嘛。哎呀，来你拔嘛。哎呦，哇，好大呀！我需要你全身的力气才拔出来。好大个是吧？你看，来，都有开口了。把皮给它削一下。准备一个罐子，底下放点冰糖。像这样一层冰糖，一层萝卜，这样给它码起来。妈妈，那个吃的都不啃了吗？对呀，我以前吃过的，效果还挺好哦。妈妈，我能不能吃？可以啊，这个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吃哦。好了，放置一晚上，明天就可以食用了。经过一天的腌制啊，已经有很多的汁水了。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哇，好多水！这个是连萝卜带汁一起吃的。好甜，很好喝。我之前吃过几回，还是挺有效果的。